妈妈吃大橙，变大橙。大橙。阿弟讲要买葡萄柚给你。阿弟讲这个太小粒了，下次要我买大粒一点。小粒都够热了，大粒。热啊，热小心哦。很热。慢慢吃。妈妈吃大橙。刚刚好，你可以一边看戏一边吃。难道我不让对吗？一同想喝，记住。